天雄，我刚从玉华那儿回来，他做了些新口味的千层糕，让我带一些回来给你尝尝。你不必帮他说好话，他这是要给爹吃的吗？你爹吃不了这么多的。 天兄，不管是夫妻，还是人与人之间，你都应该找机会对对方表示善意，伸出和善的手，这样误会才容易冰释啊。要是动不动就筑起一道高墙，拒人于千里之外，别人又如何和你和好呢？他向你们告状了，是不是？是我大闹他娘家，是吧？ 他们两个就是那么倒霉，每次他们两个在一起，一定会被我撞见。你说我是不是他们的克星啊？是不是他们两个恋情的扫把星呢？哼，好了，你不要再瞎猜了。为了了断你的猜忌，赵家已经授君山为义子了。就算你以后不认自己的骨肉。 李成也不会喊君山叔叔，玉华会教他叫舅舅。每个人都希望你们夫妻俩能和好，你不明白吗？天雄，其实你心里面很清楚，玉华跟君山是清白的，可你就不愿意放过他们俩。 应该说，你不愿意放过君山，你一直要拿一顶帽子扣在他头上，好叫你心里面多一份理直气壮，是不是？天雄，我们不能再欺负君山了。是他欺负我。你还嘴硬，你爹这回见到了君山，他们聊了很久，什么都聊了。 一番好意，我是为了疼你爱你，我想让你过好人家的日子，所以我才……你要让我过好日子，那为什么？现在你又要说出来，这件事情放在你心里面20几年了，为什么现在又要让秘密曝光？你让我当了20几年的少爷，现在又要把我拉下来，你这不是太残忍了吗？ 你这怎么就爱我疼我呀？你要我以后怎么去面对大家？我的面子往哪儿放？我情何以堪呢？对不起。如果你是我亲娘的话，为什么当初舍得把我换掉？ 是不得已的，在你小的时候，家乡连年闹饥荒，大家饿得吃树皮啃草根，到处都有人饿死。
你到了陈家，我不想让你跟着我再过苦日子，我不想再让你挨饿受冻，所以我自私地让你假冒君山。我没有想到老爷把我也留了下来，我说过的谎我圆不回来了，我只好一路的对不起君山，这是我一生最大的罪过，我后悔了一辈子，我不能不说。我什么你不早几年说呢？为什么你偏偏要选在这个时候才来认我？如果你早几年认我的话，在我认识玉华之前，甚至在我出国留洋之前认了我的话，我可以认命的学做生意，我不会妄想去娶玉华，就不会有现在这么多的纷纷扰扰。天兄，你可以忍那么久，为什么就不再多忍几年呢？忍到我可以头顶住一片天的时候，忍到我可以有能力去应付一切一切，你知不知道你现在有多伤我？你这样就爱我吗？我早就想要认你，我日思夜想，我就连做梦的时候我都想着有一天我能听到你叫我一声娘。好多次我都想向老爷坦白，可是日子越久我就越说不出口，到最后我只希望你能够成才，你能够替陈家做一番事业，能够让老爷开心，也能弥补我所犯的过错。谁知道你越大越不听话，老爷送你出国读书是希望你认真求学问，做个有用的人。我也天天数着日子，希望你能够成龙成凤的学成归国，谁知道你还是不求上进。你回来看上玉华，我明明知道玉华喜欢的人不是你，可是我为了你好，我还是昧着良心把金钗交给了你。我无非是希望你有个好妻子，能够一辈子替你提灯照路，让你的人生走上正轨。你不但不知珍惜，你反而丧失心智，要强娶文月来报复。你害了文月，又逼走了君山，这全是陈家的产业，原本都属于君山呢，是我们对不起人家。我受得了良心的谴责吗？我能不说吗？我会那样做，全部都是你们逼出来的，是你们逼出来的。你怪这怪那，全怪别人的错，你难道就不知道反省吗？你从小就把我当下人，呼来唤去，以为你是少爷。
我不能打你，不能骂你，我不能对你严加管教，这全都是因为我的一念之差，对你错误自私的爱造成的。我指望着能换子成龙，可是我却日日夜夜活在换子成龙的痛苦和后悔之中。那是鸟笼的笼，你懂吗，天雄？你知道娘心中有多痛，你能体会娘心中说不出来的苦吗？换子成龙全部都是你自找的，是你愚蠢，是你活该。我没有要你帮我换掉身份，我甚至没有要你把我生下来。我怎么会有你这样的母亲？怎么会？天雄，天雄，秋夕，天雄，秋夕，天雄，我去追，我去追，啊，我去追。我也一样，常常喜欢一个人在外面坐着，有时候看着天上的星星，我也常常在想，为什么我是一个人而不是天上的星星呢？哎，我始终都想不出答案，却想起了一个笑话，那是小时候爷爷告诉我的。他说，有一个人到阎王爷那里去领了一道圣旨，阎王爷让他投胎转世到凡间去做人。他欢天喜地地去了，走到半路上啊，他遇到了齐天大圣孙悟空。孙悟空问他，你上哪儿去啊？他兴高采烈地说了，说他要到凡间去做人了。这孙悟空啊，就拿出了金箍棒往他肚子上一戳，告诉他，哎，完了完了，这下你真的要完了。他说啊，这就是我们肚脐的由来。
出生为人这么苦，怪不得孙悟空要取笑人。是啊，我们任何人呐，都没有办法去选择自己的出生。铁兄啊，不管你将来姓什么，你永远都是我的儿子，也永远都是我陈家的好子孙。儿子向你道歉。是娘对不起你。你别说了，娘，别说了。娘都是为了疼你呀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你疼我宠我，我一直都知道。从今以后，咱们好好的从头开始，做一对平凡幸福的母子，把过去的不足全都补回来，好吗？好，好。娘，林怀元真是我亲爹吗？他是我亲爹吗？没错，他是你亲爹。可他这人心术不正，你不能受他利用，懂吗？没有想出办法，这个人你要特别当心，知道吗？是。还有这件事可别让老爷知道了，你知道这事的严重性吗？天兄怎么样？他睡了吗？老爷，谢谢您，谢谢您帮了我，也帮了天兄。秋夕啊，我们是一家人，我是天兄的爹，你是我的妻子，这一家人就应该互相关心，互相的关照，不是吗？是啊。秋夕啊，嗯，上回你跟我说，天雄的亲爹，他已经过世了，是不是？老爷怎么又问起这个？哦，说起天雄，顺便想起来了，没什么。少爷早，少爷早，早。哎，咱们华泰绸庄的招牌还真管用，这两天我随便出去跑跑，就接了不少订单。铁雄啊，把陈老头的生意抢过来，或要整治陈老头。我现在就有把握了。你四处接订单，收的定金已经不少了，你一分钱都没有缴上来，加上之前收的。
你手上已经有一笔不小的数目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想干什么？我要陈老头一次把他所有的财产全部转移到我们父子的名下。不可能的，不可以这样。爹，我劝你带着这一大笔钱赶快离开这里，这些钱已经足够你买一个很大的庄园，可以好好的享福了。爹，你快点走吧，后面的事我会想办法收场的，你不用担心啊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这件事迟早会被人发现，我希望你能全身而退啊。我拿这点钱算什么？儿子，你是少爷，我就应该坐上老爷的位子。爹，我已经不是什么少爷了，你也别再做什么老爷的梦了，好不好啊？什么意思？难道你的身份被揭穿了？没错，娘已经把事情都讲开了，我也不可能再假冒下去了。爹，你听我的，我真的是为了你好啊。等等，你叫她娘？那这么说陈老头也知道了？爹说，他说，他说不管发生什么事都好，我永远都是他的儿子。你们大团圆了，我还能捞到什么好处？这小子。行，他对你没有戒心，这下就没有人会怀疑你跟我勾结做这些事情。等他们知道以后，一切就太迟了。我不会再跟你做这些事情了，所有的事到此为止。无论我以前答应过你做什么不正当的勾当都好，我都不会再做了。你走吧，你的事我不会说出去的，我只想简简单单好好的过日子。好好的过日子？没有钱你能过什么好日子？我说你脑子是不是进水了？花元叔，这是您要的账簿。嗯，你先出去吧，我还有重要的事向少爷汇报，没事的话不要进了。是。我说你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说好的事情你翻来覆去，你到底还是不是个男子汉呢？前一阵子我是被你蛊惑鬼迷心窍，但是现在不会了。我劝你呢也尽快收手，要不就像我刚才所说的，拿了钱赶快离开，否则的话我不能坐视不管。怎么？你想威胁我？你别忘了，我是你老子。你看看你现在这个样子，你跟个乞丐有什么区别？啊，你在这里讨得到吃的，讨得到穿的，你就心满意足了？你真有出息啊你！我怎么会有你这样的儿子？你以为我乐意当你儿子？从小我娘就教我要做一个好人，但我从来都是左耳进右耳出，因为我觉得我不需要这么辛苦，我只要耍点手段就可以不劳而获。我终于知道我会好逸恶劳，不肯脚踏实地，是因为我身体里流着的是你这种人的血。哼，好，你能这么想最好，我就是这么卑鄙无耻。不过我要提醒你，你不但有一个卑鄙无耻的父亲，你还有一个会偷换别人孩子的母亲，所以你一生下来就是一个坏坯子，懂吗？这是你的命，
你永远都没有办法去做一个好人，所以你最好死了这条心吧。那不是命，那是教养。我在陈家受过好教养，所以我知道什么是是非对错，什么是公理正义。我是不会像你这样的，我不会的。可恶，你敢看不起我？没错，论身份论才是我比不过陈老头，可是你给我牢牢记住，他抢走了我的女人和孩子，我会把所失去的一切连本带利都抢回来。你起来，我告诉你，我可以马上送你到警察局。好，那我就告诉警察陈木生是怎么霸占我的妻子，我的儿子是怎么忤逆他的亲爹的。王元叔，王元叔，少爷，少爷，王元叔，没事，出去。是不是？出去。那是啥？大哥，今天天气真是不错，看看啦，所以找你出来走一走吧。哟，两位少爷，看看玉镯，好货色呀。这么好的一位姑娘，我到现在还一直无缘跟她相见。她最近常喜欢一个人出去走动，要不你现在跟我回去，说不定她在家呢。好，那咱们现在就走。哎，大哥。
少爷来过，他刚走，我正要去清理茶具呢。少爷说一直要介绍你和林少爷认识，可惜啊你都不在，看得出来林少爷还很失望。是吗？是啊，新婚少爷也很失望，他说要在你和他成亲之前先让林少爷和你见一次面。我还能躲得几次？珠儿，你把这个拿去煮了吧。你不能再走了，我不会让你再走了。我不是文玉，我是水灵。不，我早知道那就是你。文玉，你知道我有多想你吗？你知道我有很多话要对你说吗？你知道我找你找了多久吗？很清楚了，你还来找我干什么？文玉，我对不起你，我真的对不起你。每个人都说你已经不在人世了，可我就是不相信不死心，我坚信你一定还活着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那是我们之间生死牵系的感情，那是外人所无法理解的爱。文玉，君山，你别说，我们之间的情感不光是嘴上说说而已。如果你对我的感情经不起考验，那你要的情跟我所追求的有差距。没有，不是这样的。文玉，我承认我在第一时间不够勇敢，我顾忌太多，我错了。当我冷静之后，我马上改变了主意。我担心你一个人无处可去，我马上就去追你。可就在那时候，福伯他追上来了，我担心他找到你，我故意把他往相反的方向引。谁知道他很快就识破了我的意图，他一气之下推了我一把，我没有防备的跌落了堤坝。文玉，对不起，我错了，请你原谅我。文玉，连官府衙门都会给犯人改过自新的机会，我们从小青梅竹马，我们相知相许，你会给我赎罪的机会对不对？文玉，我好不容易才找到你，我们经历过生死离别，我们不能再分开了。不迟，只要你还没跟新辉正式结婚就不算迟。我许了他，我在妈祖面前许了愿了，是为了新辉的健康。可那是因为你对我有误会啊。文玉，我们再到妈祖面前，我们当着妈祖的面说清楚，我相信他知道一切，他会原谅你的。我
不仅在神明面前许了愿，我也当着星辉的面许了他了。他为了我，连自己的生命都不要了。他差点因我一病不起，你知不知道？可是那叫爱吗？你那根本不叫爱。文月，你知道吗？你那只是同情，是感谢他们救了你的恩情。无非你就是多了一点愧疚之心罢了，不是吗？是什么情，是什么爱，我自己心里很清楚。是吗？文月，那你告诉我，你对他的那份情愫跟对我的一样吗？当然不一样。对你，就是单纯的男女之情；对星辉，那是恩情，是人情。自从我落水重生之后，我也学会了站在你的立场上，为你去想。想你当初的选择，虽然你说你是放不下银娘，但是我知道你是因为怕违背风俗而选择放弃了男女私情。现在我明白了，这份情操是何其伟大。君山，自从我想明白了这一点，我才释怀了，我才对你没有怨，没有恨了。星辉为我连命都可以付出，我们那一点点浅薄的男女之情又算得了什么？你在讽刺我？没有，我就是靠着这份体谅才会对你不再有恨。所以你现在还是要嫁给星辉？你知道我是个信守承诺的人，我对别人的许诺也深信不疑。君山，我相信了你20几年，结果呢？我却被你的诚心深深的伤害。难道你也要我去做一个没有诚信的人，去伤害无辜的星辉少爷吗？我现在终于知道，我在你的心里是多么的自私、荒谬和不堪了。文月，文月，文月。文月，你用我伤你的那把刀插在我胸口上，我无话可说。我挺着胸膛忍受你这一刀，因为那是我甘受的。但是我也要提醒你，如果你爱星辉不像爱我一样，即使他得到你，这又对他公平吗？多少人结婚之前连面都没见过，何况星辉他是真心喜欢我，他是需要我的。我嫁给他，我也能心安理得。我不会一辈子活在亏欠他们父子恩情的阴影里，我不会受道德良心的谴责。这就是你过去坚持的爱吗？你当时告诉我，事有轻重缓急，以你的聪明，你要报恩会有其他的方法，你犯不着用一生的幸福去偿还啊。如果人生只剩下爱情和恩情，我选择恩。
夫薄，他国事。骄傲的